倒车入库。这是我10年驾培生涯以来见过接受能力最强的一个00后学霸小姐姐，操作娴熟，全程没有任何拖泥带水，心态更是堪比老司机，沉稳无比。总学车时长不超过7小时，顺利满分110把过。如果你快参加科2科3考试了，留下逢考必过，祝你科2科3顺顺利利一把过。该项目结束。侧方停车。该项目结束。直角转弯。该项目结束。于雾天湿滑路行驶。该项目结束。曲线行驶。该项目结束。模拟隧道行驶。该项目结束。考试合格。